你好，你的。你不是加班吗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没有为什么。你一天到晚不着家，这还是个家吗？我不着家，我不着家，你就可以这样对我吗？我不着家是为了什么？为了什么？你知道你在我心里有多万吗？你知道吗？啊！再觉得难受，反正我已经受伤了。分手的话那么深刻，刺痛着我的心窝。我们曾说好的幸福呢，好多事还没完成呢。我已把它写成了歌，你听到。其实我早就知道你做外卖了，我就是想给你个惊喜，你都不要骗我了好不好？就是我们一起扛，好不好？看着过去的幸福快乐。